严秘书，待会儿下班跟我去个饭局。饭局？我今天没这个日程啊。哎呀，不是应酬，就是我几个老同学说要聚一聚，你跟我一起去吧。怎么这么快就想带我去见女朋友了？你想什么呢？秘书跟着老板去饭局不是挺正常的吗？那我穿什么衣服？你穿这身就行了呗，又不是去相亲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来晚了，我堵车了，堵车。不是你的同学聚会带上家属了，你还？哦，不是，你误会，他是我的那个。哎，你这看好的女人都是大美女呀，跟你真是郎才女貌，很般配呀，你。哎，不是，你误会了，他呢？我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秘书。啊，秘书啊？啊，对，啊，秘书，嗯。对啊，我是他秘书。哎，啊，是秘书。吃饭吧，吃饭。我来走。几号？哎，这么久没见了，加个微信常联系呗。哦，好好好，那个我。老板，你胃不好，我帮你喝。啊，我。给，是他秘书，联系我也是一样。我这不是景浩，要我说你眼光好，有这么体贴秘书。来来来，美女，我也敬你一杯。来，我 later 不是严秘书，严秘书，时候不早了，咱几个先撤吧。我说哎啊，然后那个景浩照顾好自己人啊，然后我好吧行啊，哎，拜拜，是。行了，严秘书，到你家楼下了，这么久了，你应该醒点了吧？你能扶我到家门口？不是，这不好吧？这么晚了。我还不是为了帮你挡酒，其实也不是我不想送你上去，是我现在真有点急事儿。有什么事儿啊？刚才从饭店出来，我就憋了一泡尿，我现在想急着回家上厕所。哎，不是，喂，不是，这女人怎么变脸都这么快啊？哎，你干嘛去啊？一会儿还要开会呢。我要去相亲。什么？相亲？这都快迟到了，不跟你说了。Later。那些没有用的我就不问了，你是开什么车来的？我这挺近的，我刚走路来的。走路？那你名下没有车吗？有房吗？有租车？我现在还在创业初期，我以后都会有的，以后都有。以后都会有？那你时间都用来干什么？我平时就打打游戏什么的。看你们这些打游戏的男生最不靠谱。哎，我们就先到这里吧，我觉得我们可能不太合适。啊，行，那我送一下你吧。我觉得你20多岁应该先以事业为重，相亲的事情就先放。啊，行。终于找着你了，下个公司开会呢，看你了。啊，哦，我。啊？你是老板？对，确实是。那我联系他一下。哎哎，也不是不行啊。老板，你没跟我说要多带一个人，工作也多了。不是，那咋办啊？就两个座，没关系，我很轻的，你能抱得住。啊？要不然我们晚点找地方深入了解一下。哦，可以啊，那这样，要不我们就待会儿。老板，你看上去。这是我名片，上面有公司地址，可以打车过去。不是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的？都跟你搭半天了。严秘书，那个这个待会儿这个会你能不能帮我主持一下，我有点事儿要出去一趟。你要去吗？见网友。你们怎么一天天的不是见网友就去相亲啊？月老都没你忙。哎呦，这不是年龄到这儿了吗？那家里又催得紧，我都响应一下政策嘛。那这种事其实你找我也可以啊。对呀、啊，我这不找你了吗？叫你给我腾出点时间，然后我好去见网友啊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严秘书，强扭的瓜它不甜呐、啊。但是它解渴呀。你根本你都不了解我。那你都没跟我好好聊，怎么就知道我们不合适？那这样，我给你做个测试，这样我就知道咱们俩合不合适。那你不会是想骗我钱吗？哎，上点免费的，免费的。下来吧。第一个问题，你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开玩笑，开玩笑，挺好啊。第一个问题，你是急性子还是慢性子？急性子。啊，急性子。第二个问题，你喜欢什么样的天气？阴天。好，阴天。第三个问题，你喜欢什么类型的音乐呢？嗯，
伤感音乐。啊，好，伤感音乐。嗯，最后一个问题啊，你喜欢什么类型的食物啊？重口味的。OK OK， 重口味。那好，这边我给你公布一下测试结果啊。但那个这个事儿，那个你啊，这个事没问题是吧？那我为你公布测试结果，注意听啊。你是一个喜欢在下雨天听伤感音乐的重口味急性子小姐姐一枚。我们两个的匹配程度仅为 11.8%， 太合适了，不好意思啊，再见。和严秘书第一次约会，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，所以哥买了一份给你。严秘，是不是帮你画完？好了，你自己看吧，我走了。不是，喂，不是，怎么回事？喂，严秘。不是你不是答应了我一起看电影吗？对啊，我是答应了陪你一起看电影，但我没有说要陪你看完。你他，这边别吃东西。喂，你给我回来！喂，不是，妈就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，师傅可以走了。不是你有病啊？干嘛？就我叫的车，你上来干嘛？我送你回家呀。你给我下去。我就是不。你们这怎么回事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师傅，那个跟女朋友吵架了。不是，不好意思，谁是女朋友啊？你给我下去！哎，媳妇儿，别闹了，当着外人呢，算我错了，行吧？你下不下去？我不下。看你能拿我怎么办？很想跟我回家是吗？喂，妈，今晚宵夜加装筷子。师傅，不是，走吧。啊，我操！你一大早你吃火药了你？一大早袜子就被挂破了。还好呗，不明显，这值得你生气？哎，这个就算了，车还被刮了，是不是水泥啊？这简单，我给你算一下你就知道了。你什么时候能算命啊？我怎么知道？你不知道的还多着呢，我还能给你算出另一半是谁呢。算另一半？你不说的是你吧？等一下，刚刚被你打岔我都忘了，我给你介绍这么好的软件，现在到你了，你刚刚不是说给我算一算吗？来，那你闭上眼睛，我给你算一下。我让你闭眼，没让你撅嘴。古娜娜黑暗之神测算魔法12345678。啊，行了，我知道答案。是谁啊？什么意思？大师说泄露天机会受到惩罚的，化解需要648，那麻烦支付一下，我才能告诉你。我倒要看看你葫芦里面卖的什么样，结果不好。我就从你这个月工资里面双倍的扣。谢谢配合啊，那我现在就让大师告诉你这个结果啊。Hey Siri， 告诉我严秘书的另一半是谁？他已经严秘书，我想问你一个比较私人的问题。怎么了？就是这不是快过年了吗？我想问问你打算回家过年吗？你问这个干嘛？嗨，我就是想问问你过年有没有空。今年过年我打算回家看一下爸妈，然后我就有空有空。不是，你要不先等我说完。哎呀，我知道你意思，有空的，我有空。行，你有空就行。还有一个月，差不多。叶秘书，你看什么呢你？是吗？昨天发的。神神叨叨。哎，对了，你爸妈喜欢男孩还是女孩呀？喜欢男孩吧，他们那一辈都挺传统的嘛。哦，你问这个嘛？没事啊，随便问问。莫名其妙。Later， 开饭喽！你吃的是啥呀？酸菜鱼啊。你不是一直不吃重口味的东西吗？怎么突然吃这个？你管我，我最近就好这口。不是，不是，酸菜鱼你倒这么多醋，这种玩意狗看了都摇头，这还能吃吗？啥？好吃吗，严秘书？好吃，太好吃了。不是，严秘书，你是不是最近觉醒了什么属性啊？怎么开始自虐了？哎，还不是都怪你。你别乱说话，小心我告你诽谤啊！不是你过年带我回家的吗？谁说要带你回家了？那你问我有没有空是不是？我不是要回家看爸妈吗？我寻思你要是有空就帮我照顾一下倩倩。倩倩。啊！不是，你不带我回家过年就算了，你还让我帮你照顾别的女人，
什么呀，倩倩是我养的狗，我回老家带不了它嘛，所以想让你帮我照顾一下。那我家钥匙。谢谢啊，世界上还是好人多。哎，我你严秘书，你找我？你帮我看这些人怎么样。什么人？你又要招人？我告诉你，我已经转正了，你不能无缘无故辞退我。你想哪去了？我妈又让我去相亲，这是给我罗列的相亲对象。今年我就把谈恋爱纳入我的全年 KPI。你快帮我出去。行吧。哎，你看这个怎么样？身材好，看着就赏心悦目。这不行，这也就长得一般嘛。那你看这个西装革履，文质彬彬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我觉得他不行，配不上你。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。那你帮我挑一个。不，你怎么还急了？不是你让我帮你选的吗？要不就你吧。虽然你长得一般，但我不嫌你丑啊。不是，严秘书冷静。那个这个事儿不能开开玩笑。严秘书，你又找我什么事儿？帮我开车吧。等等，你就穿这样？有问题吗？你等一下，来，你就穿这样去吧。那一对上都是优质男性，更看重的就是内涵。你长那么好看又惹人喜欢，我这不怕你着凉吗？所以就多穿点。我去开车了啊。哎，等等，你刚刚说什么？严秘书，你看我这样穿，女生喜不喜欢？我问你问这个干嘛呀？我要出去见个女网友，她说想来做我的小助理。女网友？不是，你有个我这样的秘书还不够吗？还有个小助理。你跟他们就根本不是一个类别的，你又不让他去。啊，没有，那我问你个问题，你能答上来我就不去。新疆姑娘交了个甘肃男友，这叫心甘情愿。湖南小伙找了个广东女友，这叫两厢情愿。那我是广东的，你是四川的，咱们俩叫什么？穿越火线。啊？哎，老板你回来了。老板你可真厉害。我压根儿不抵抗。你妈周末来你家跟我假扮你男朋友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你就帮帮我呗，不然他又得逼我去相亲了。严秘书，看不出来原来你是个大龄剩女了。哎，不是，我帮你说风凉话呢。我没有说不帮啊，那有我有什么好处呢？那你说真的吗？这个东西我说出来就没意思了。你不是一直想当中央银行老板吗？提前满足你的愿望。你这啥意思？你有什么吩咐按一下就好了，尽量满足，实现今天。真的假的？你别骗我啊！严秘书，那个我腿有点酸，帮我揉揉腿。对，原来是真的。浩总，怎么样？哎，可以。严秘书，我想看球。啊？你挺好。你可别太过分了。不是，这有什么过分的？男生不都喜欢看球吗？什么足球、篮球、羽毛球、乒乓球，是，对吧？嗯，对。你等一下。我。Later。啊。我原来当老板这么过瘾呢？那浩总可以帮我的忙了吗？你急什么？这一天时间还没到呢。我还想起来有个事儿。又要干嘛？就是严秘书，那个我最近吧手头有点紧，就是我想借你的。你没钱了，昨天晚上请我吃饭。啊？嗯，你看够不够？不够的话，我再给你转。不，严秘书是这样，那个我手头比较紧，但是我想借你的手牵一牵。现在是上班时间，下班再说。我。哎，严秘书，你看一下这个。你要闹什么？自己好好来，我又还有个会忙的呢。你看一下这个简历，我打算招一个新的助理，你帮我约他来面试。什么助理？我不是你的秘书兼助理吗？我想要一个温柔一点的，公司的事情我都管不了，但我想要一个温柔一点的助理，我还说了不算吗？算，我一会儿帮你约好吧。Later。浩总，嗯，他来了。那个严秘书，那个你先去倒两杯水给我。那个小姐姐，你先坐，快去。这样，那个你先做个自我介绍吧。啊，你好，我叫林小刚。啊，你得放下，赶紧出去，别打扰我面试呢。我们继续，你继续介绍吧。啊，你好，我叫林小刚。浩总，这个我先需要你签字。不是严秘书，我这还有客人呢，你没看着吗？有什么事不能待会再讲吗？你那个，果然是有心人，就不要救人。
我，请问这个岗位还需要招人吗？招。哎，你先回去吧，不然先分手。不是，还不是，哎，你，那既然他都走了，那我也不面试了。那个，咱们俩要不就继续组队斗地主？你以为都跟你聊起来，找别人组队，回答我工作。不是，我就是想要个温柔一点的秘书啊。你昨晚去哪了？发消息不回，打电话也不接，你知道我找你找多久吗？没想到你还挺在乎我的嘛。要不是为了项目，我管你去哪了。想不到你这么厉害，下次记得约我哦。你这叫什么话？我跟你说，我就是天赋异禀，你知道吗？你别误会，他我跟我就是那。你爱忙什么就忙什么，爱约谁就约谁，跟我没关系。讨厌，你欺负人家。哎呀，这哪是欺负啊，这叫兴趣所致，情难自持嘛。下次这样就不跟你玩了。哎，真是太好了，许晴了。啊，什么意思？长得丑，玩的话。不是，哎，你肯定误会我了。性之所至，情难自持，你给我解释解释。我们就是玩了一晚上斗地主。恶心死了。不是，是真正的斗地主。算了吧，斗地主啊是不太适合我，毕竟啊三个人世界太拥挤。啥意思？哦，你要跟我过二人世界。哎呀，这还不简单吗？那从现在开始，我整个人都是你的，听候差遣。赶紧把这合同签。这，哇，这新来的实习生不错呀，懂礼貌，干活勤快，最主要情商还高啊。嗯，是个喜欢累。不是有你什么事儿？浩哥，以后请多多指教。可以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哦，没关系，我先去忙了。哇，青春的气息。忙干嘛呢？哎，跟我来办公室。你什么意思？给你100块，假装见我喜欢的男孩子，怎么？还有这好事？你可别多想，我只是想练习一下怎么追男孩。啊？啊什么？分数给我。你干什么？我看看手相，看咱俩合不合。假的还有合不合的？放桌子上，谢谢。你等我啊，待会出去了我们一起玩啊。哎，你把手再伸过来。你挺会制造肢体接触的嘛？什么碰碰手啊，送送奶茶的。什么跟什么呀？什么碰手？不对呀，严秘书，你不会是吃个新来的实习生的醋了吧？你胡说什么？哎，行了，那当你喜欢的人还需要做什么？亲我一下呗。哎，严秘书，你什么血型啊？你烦死了，我 B 型血，你到底亲不亲？哎，好，我们分手吧，可能不太合适。啊？是吗？我也是 B 型血，我们俩都是 B 型血，那我怕以后孩子会是个二 B。是我说我来上网，你非得跟着干嘛呀？我是你秘书，秘书跟着老板不是正常吗？我来看看有没有什么能帮上忙。不是，这网吧这全是男生，你一个女的你能帮上什么忙？哎，你可以帮我充网费。对啊，我帮你充网费。你好，反正月还有5块，请问需要什么？充，他来充。需要充多少？嗯，哎。问你话呢，你不说帮我充网费吗？充多少？充满了。哎呦，严秘书，你这网吧都能遇到熟人啊？小姐，这是你男朋友？哎，不，兄弟，你别误会，我不是他男朋友。啊，对，哎，他不是我男朋友，他是我老公啊。啊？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已经结婚了，就不能给你微信。兄弟，真羡慕你，还能找到这么漂亮的老婆。跟你去打游戏啊啊！你也可以的，兄弟，你也可以的。我这次只是帮你解围啊，你下次不要随便叫我老公了，我还要留清白在人间呢。知道了。我们什么时候走呀？网吧好无聊呀。啊？这才玩了一个小时，我打算通宵的。通宵？哎，你怎么不早跟我说你要通宵啊？不充那么多网费，那不通宵不浪费了吗？再说了，一开始我就叫你不要来，你自己非要跟着的。干嘛啊你？
兄弟，你不哄哄你老婆？哦，嘿，男人就得硬气一点，这不能惯着。哎，哪个区啊你？祖安啊。我也祖安，来两把，来两把。Later。你不是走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你不是说要通宵吗？我怕你饿，就出去给你买的吃的、喝的、喝的。你看嘛，我就说我跟着你来可以帮上你吗？他说让你跑。哦，对了，还有。哎，严秘书，严秘书，跟你说个急事儿。干嘛？能不能借我点钱？急用，急用。你一个老板怎么总找我这个秘书借钱啊？你能不能省着点花？说吧，要多少？三万。啊？三万？我现在手上也没这么多钱，你要干嘛？哎，是这样的，我发小他妈妈住院了，现在急需5万块钱手术费，他就来找我帮忙了。你确定他妈妈住院了？你亲眼看到了？哎，这还能有假？我跟他一起从小长大的，他妈妈住院了，那我能干嘛？肯定就帮了呀。那他有没有说给你打个欠条呀，或者说立个借款凭据啥的？哎，那是我发小，我能管他要欠条吗？我给你打欠条行了吧？我要你打欠条干嘛呀？是他用钱，又不是你用钱。你不想借你就算了。哎呀，我不是不想借，就现在借钱什么理由都有。我这不是担心你，怕你被骗吗？想想那是我跟我穿同一条裤子长大的人，就算是骗我，我也心甘情愿，好吧？算了，不用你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对，兄弟，我手上就2000多块钱，你先拿着，剩下的那个我们再想想办法。是，那你钱都给我了，你怎么生活？我手表啥的卖一卖，二手的也能顶到下个月啊。你先去照顾阿姨吧。啊，你跟过来干嘛？我来整理的，方便借一个地方吗？给你，我刚取的。不，这你不是说你没这么多吗？我把我放在包里面，和我手上那个加起来刚好。不是，这……哎，你赶紧去吧，你发小哥那个。哎，我……对，这钱我已经尽快还给你了。没关系，不着急，你先用着。啊，都兄弟，你误会了，这是我秘书。秘书，对啊。我觉得这秘书应该是喜欢你，咱们年纪也不小了，赶紧找个合适的婚结了，珍惜眼前人啊！那个，行，这事我知道了，但不着急，你先照顾阿姨去吧，你先照顾阿姨。谢谢啊啊！好，我刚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那个，今天谢谢你啊，那个，我明天就想办法把你那个名牌包给你买回来。我觉得这个包背着挺好的呀。不，那怎么行啊？你背这个包去上班不合适。那我明天先给你买一个包，但可能没你之前那个好，但比这个强。我剩下的我慢慢还给你。我才不要呢。不，那你想怎么样？我事情都到这个地步了。其实也不是不行，你答应我三个条件。三个？怎么？那四个。三个就三个，你说吧。第一，今天晚上陪我去看场电影。就这哈，没问题。第二，电影票你买。啊，我买。你不愿意啊？行，我买，我买。那第三个呢？你以后能不能攒点钱，不要花钱的时候大手大脚。主要我平时也没有什么突然要用到钱的时候，这今天这就纯属意外。那难不成你以后结婚的彩礼也要问我借？彩礼？你鬼鬼祟祟的干什么呢，严秘书？我这有个大项目，要不要了解一下？啥项目？我一个实习生，我可没钱啊！哎，不需要你出钱，现金给我出。什么呀？人体胚胎培养。啊？这个项目都筹划好多年了，我就想找个称心如意的合作伙伴。所以你想和我合作？但我感觉你这个项目没个10万块根本做不了。再说了，我这也没项目基地啊。我有啊。多大呀？嗯，有好几个，每个都有100平。那实际用地呢？嗯，1.5×1.8米吧。不是，那我中期是还得继续注资吗？嗯，大概88000吧。这太多了，88000。哎呀，没办法，公司法人定的，应该还有的谈。好吧。嗯，那我们尽快找时间，安排生活法人见个面。那这我得跟我法人商量一下先。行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尽快签字。选个黄道吉日举行开工仪式。What the fuck？
行行行，那我现在打个电话问问啊。等一下，好项目不等人，现在很多项目还没批下来就开始动工了。啊？老板，你喜欢我吗？啊？你问这个干嘛？快说。哎，喜欢。那你可以娶我吗？啊，这我的工作还事业不稳定，我怕耽误你。不是，你也没问我啊，万一我说不耽误呢，我可以陪你吃苦。不，也没说，这使不得，也没说。行吧，算你通过考验了。啊？考验？什么考验？董事长说了，咱们公司不允许办公室恋情，我怕你多虑，他说你是想特别考验一下你。我能对你有非分之想？那我要不穿个红白裙呢？切，不稀罕。那要是再跳支舞，我也不是不能考虑。哎，也没说，我之前存在你这里的工资有多少啊？大概七八万吧。哇，那么多啊？那你给我吧。哎呀，你知道最近这个公司它不太景气啊，要不这个钱我慢慢给你吧。慢慢给？怎么给？我想。用余生慢慢给。往后余生，风雪成名，平淡生。哎，那不行！你当初跟我说帮我存老婆本，我才愿意放你那儿的。这是我娶老婆的钱啊！哎，不是，我的意思是就，就这个钱就当彩礼了呀，就咱俩就……哎，那也不行！我看你就是想扣住我的钱。万一我以后遇到更好的女生，我没钱追怎么办？你赶紧给我，不要影响我追求幸福的脚步。行，我给100,200,300,400,500,600,700,800,900,1,000,2,000,3,000,4,000,5,000,6,000,7,000,8,000,9,000,10,000,11,20,21,22,23,24,25,26,27,28,000,给送你2万。也没说，情人节快到了，你那天有安排吗？我没有啊，怎么了？啊，那就行。那个方案你帮我做一下吧。那个情人节那天我请个假啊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没安排，我有安排啊。我走了。香水借我用一下。谢谢啊。哎，你用我香水没给钱呢？你怎么那么小气啊？我用你个香水你还收我钱？你说吧，你多少钱？一共三下，一下200。不是，你趁火打劫是吧，严秘书？行吧。那个啊，这个是你前两天给我的券，给你了，还有200不用找了啊，我走了。哎，不回来。哎。Later。你跟着我干嘛？谁说我跟着你了？房子是你家的呀。你喜欢跟着我是吧？来，继续跟。行了，我到了，你回去吧。哼，我倒要看看是哪个小狐狸精。不是你什么身份你就管我呀？给我。我行。我跟你讲，你要是什么都没收到，你要不要解释啊？你干嘛？这不就是个普通的行李箱吗？我不是多少套你喜欢的衣服呀，还要拿行李箱来装？严秘书，你别血口喷人。你要是什么都翻，这是什么？是你说你送礼就送礼，为什么非得气我啊？哦，你不喜欢是吧？那你还给我，那我再找个人送。谁说我不喜欢了？行吧，那你看礼物也送了，那个咱们赶紧撤吧。哎，这就走啊？再待会儿啊，我们跟你一路都出汗了，我先洗个澡。不是，你们女人怎么那么多事儿啊？女人真麻烦。咋了？啥意思啊？这是？你看着腰不腿。我去，原来当老板有这么好的福利啊！行，那我看看。哎，你有病吗？我说这椅子的腰不腿啊，这椅子一点都不贴合我的腰，这腰一疼了，腿也跟着疼，一整天坐下来，腰和腿都难受死了。这开业5000块钱，你去买把新的吧。不是，买个椅子哪用得上5000块钱？真是。现在买把好点的椅子不都这个价吗？不是，那他也不。啊，对，要的，那个，要不明天吧，我下班还有点事儿，行不行？啊，呵呵，那我先拿着了。对吗？那要把多余的钱还我吧。对，你不说我都忘了。来，给你。就剩这点。啊，对呀。你不说这椅子才1000多吗？这样就行了。
你不是昨天晚上让我陪客户去唱歌吗？我就陪他们去了。你唱个歌花了3000多。啊。给了多少小费？你这么干，公司迟早让你干黄。不是，不是，哎啊，干嘛？是这么跳的吗？哎，给我看过来。啊？是这么跳的不？啊，是是。来给钱。啊？什么钱？小费啊。这个钱你怎么给我花出去的？我叫怎么装？不是钱秘书，这不是人家那个跳舞的，他不穿这么暖和，不是？哎，我。